夏季高温暴晒，车上的油水液很容易变质，我们一定要学会定期检查。第一，机油，咱们一定要每7500公里更换一次。第二，刹车油，每2年或者每4万公里更换一次。第三，转向助力油，每6万公里更换一次。第四，变速箱油，手动挡的每3万公里更换一次，自动挡的每6万公里更换一次。第五，发动机冷却液，每2年或者每4万公里更换一次。第六，节气门，每4万公里清洗一次。第七，发动机积碳，每6万公里清洗一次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哦吼，太坑人了！打死不能做的4项保养，不但没用，还毁车。第一个，发动机内部清洗，你去保养的时候，他们会让你买瓶清洗剂，在放油之前把这个清洗剂给倒进去，然后打着火，等个10分20分的，再把油给放出来。记住了，不但没用，如果你的旧机油放不干净，里面残留了清洗剂，新机油加进去之后，还会加速发动机磨损。第二个，你去做保养的时候呢，他们会向你推销刹车系统养护，不要做，不但没用，浪费钱，还对刹车系统不好。第三个，你去换防冻液，很多热心肠老板呢会向你推荐无水防冻液，说对发动机散热好，没必要。那个无水防冻液啊和普通防冻液没有什么本质的区别啊，唯一的区别就是价格贵。第四，很多店里啊会在你去保养的时候向你推销3元催化清洗，俗称打吊瓶。我告诉你啊，千万不要做，因为如果洗不好的话，反而会损坏3元催化器。这个3元催化器可不便宜，好几千块钱呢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一些知识。咱们车上的这个按键千万别乱按，否则非常危险。我所说的按键就是这个内循环和外循环，这个按键要用好了，开车不但更省油，关键时刻还能救你一命。来，今天我来告诉你。第一，夏天的时候开空调，打开 AC， 打开内循环，这样啊，车外的热气进不来，车内的冷气出不去，制冷效果1级棒。第二，冬天的时候开空调，关闭 AC， 打开外循环，这样啊，不但更省油，而且玻璃上还不容易结霜。第三，堵车的时候开空调，打开 AC， 打开内循环，这样啊，车外的尾气就进入不到车里了。第四，下雨天的时候开空调，打开 AC， 打开外循环，同时啊，把这个吹风模式呢调整到吹玻璃，这样啊，玻璃上就再也不会起雾啦。第五，车外的灰尘要是特别大的话，一定要打开内循环，防止灰尘进入到车内。第六，夏天车子经过高温暴晒，上车之后啊，一定要打开外循环，这样能把车内甲醛等有害气体快速的排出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些知识。看好了啊，看到没有？新车买回来之后啊，这几个功能一定要记得设置，不然啊你就亏大了。尤其是最后一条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给车子通电。我们在这个车门上啊找到锁车键，长按5秒钟。当听到滴的一声响，车门自动落锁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啊，只要我们的车速超过20公里每小时，车门呢就会自动落锁。第二，把后视镜开关对准 R， 再挂入倒档，把后视镜调整到刚好能看到后轮轮胎的位置。以后啊，只要你一挂入倒档，后视镜就会自动下翻，防止轮胎刮蹭。第三，搬动玻璃升降开关5秒钟，这样啊，一键升窗和防夹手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升降车窗呢，只需要用手啊按一下就行，而且啊，当它检测到有障碍物的时候，还会自动下降，防止夹手。最后这个功能啊，经常一个人开车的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来，你看，咱们同时摁一下锁车键和解锁键啊，保持5秒钟不松。这样呢，只开启左前门的功能啊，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只要咱们摁一下解锁键，就只有左前门呢是能够打开的，其他3个车门啊是打不开的。你看，这样啊就再也不用担心坏人从后门爬进车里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些知识。如果不想让你的爱车变成水泡车的话，车上这几个排水孔一定要定期清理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，一般呢在这个车门的下面，看见没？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里面的积水排不出来，就会烧坏玻璃升降器、喇叭等电子元件。第二，天窗排水孔，如果水一旦进入到内饰啊，就会发霉发臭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如果不及时疏通清理的话啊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后备箱排水孔啊，一般都在这个备胎工具的下面，咱们拿这个轮胎扳手往下一捅，水就会顺着从这流下去。最后，前机舱排水孔，它呢也是空调的进风口，你看就在这儿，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空调吹出来的风啊特别的臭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这段视频希望你们永远用不上。如果有一天你被困在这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你知道该如何自救吗？其实啊，在这个后排座椅这儿找一下，这儿看见没？有一个小机关的，
往下这样一按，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。然后我们顺着这个洞就可以爬进后备箱。这辆全新一代迈腾，其实在后备箱门板上有个应急的逃生机关呢。看，就是这个，我们只需要剥掉这个小盖子，里面有一个黄色小拨杆，看见没？给它往上这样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的逃生了。有些车子的逃生装置啊，藏在你看不见的地方，甚至根本不存在。某些豪华品牌直接把这个功能给减配了。如果我们意外落水啊，也同样可以使用这个方法快速逃生。今天呢，借着这个机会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些保命冷知识啊，建议大家呢先点赞收藏起来，因为关键时刻真的能救你一命。首先，在高速上啊，千万不要在大货车右侧开车，因为大货车右侧3米左右呢都是盲区，万一遇到它变道就危险了。其次，千万不要堵在大货车前面，万一它刹不住，多少个安全气囊都白搭。特别要注意一点啊，千万不要跟在大货车后面。高速追尾大货车的事故太多了，要和大货车保持足够的安全距离。要是遇到堵车的情况啊，实在没有办法，也不用担心。全新一代迈腾融合了主被动安全，当车辆与大卡车追尾时，由于加速度信号较弱，传统的气囊算法可能无法点爆气囊。迈腾的防钻车尾功能增加了气囊控制单元敏感算法，发生碰撞的0.5秒内即可点爆气囊，提前保护我们车内人员的安全。第二，遇到前车急刹，此时我们车速很快，很多人啊根本来不及思考，会下意识的猛打方向盘去躲避。错，这样啊很可能和后方来车发生事故。最安全的做法是，我们轻踩刹车，逐步降速，观察左右后视镜，确认没有车的情况下再变道。就比如我这台车呀，全新一代迈腾，如果碰到这种情况呢，就会触发自动紧急刹车，做到0.3秒急速响应。同时系统啊也会检测相邻的车道是否有变道的机会，如果可以啊，就会紧急变道避让，减少碰撞风险，靠谱。第三，如果遇到极端天气啊，像前一阵儿刮大风下大雨，开车在路上的时候呢，视线不清晰，非常危险。很多人啊只会打开双闪，却发现一点用都没有。此时一定要打开车辆的雾灯功能，就在方向盘左下方，因为雾灯的穿透力啊更强，不易在雾气中散射。前雾灯照明，后雾灯警示。全新一代迈腾的 EcoLight 矩阵式大灯呢，能智能调节照明范围，不仅在雨雾天穿透力更强，更牛的是啊，咱们在过弯道时呢，它还会跟随着方向盘的转动调整光束的方向，弯道照明能提升90%，减少了盲区，开车更安全。我身后这一台全新一代迈腾，高强度钢使用率高达81%，热成型件的比例呢达到了28%，真是舍得用料啊！在同级里面啊，可是这个啊，兄弟们，安全不是最大的豪华，而是每位用户共享的基本权益，品质不是溢价的筹码，这就是一汽大众的理念。大家觉得有没有道理？同意的点赞，不同意的咱评论区见。哎，你过来听，听见了吧？我刚才拧油箱盖的时候呢，有噗呲的一声音。你去加油站啊，他们让你加燃油宝，这纯属忽悠。来，今天我告诉你原因，就是这个活性碳矿电磁阀，咱每个车上都有啊。它坏了之后呢，油箱里面的蒸汽啊，它就不通气了，它排不出来。所以说，你去加油的时候呢，它就很容易跳枪。早上冷车启动的时候呢，还总有一股生汽油味儿。还有就是啊，特别的费油。哎，像这种情况呢，其实啊，你只需要从网上花20来块钱买一个新的，咱们呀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问题不就解决了吗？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，来，你过来看，很多人都以为这个油箱盖啊就是用来加油的，其实啊它有5大隐藏功能，今天我花1分钟的时间全告诉你。第一，咱们去加油的时候呢，拧开这个油箱盖啊，不知道放在哪儿，如果直接这样放的话，会刮花油漆；如果上面有汽油的话，还会腐蚀漆面，那该怎么办呢？很简单啊，你过来看。看到上面有个小孔没有？它其实是油箱盖的支架，咱把油箱盖直接往上一插，哎，就 OK 啦。第二，咱们在开车的时候呢，仪表盘上的故障灯突然亮起了，这时候千万别着急去修理厂，我们只需要打开油箱盖，检查一下油箱盖是不是加油的时候师傅忘记给你拧紧了。你看这个就是，人家上面也写了，如果没拧紧的话，故障灯会亮起。咱们呢只需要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这样仪表盘上的故障灯就会自动熄灭。第三，在油箱盖这里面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咱们呢一定要去定期的疏通清理它。如果这个小孔堵住的话，水很可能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啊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到了加油站之后呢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油好，来，你过来看，它这里啊已经告诉你了，按照这个加准没错。最后啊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这个油箱盖打不开了，千万别慌。来，咱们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有一个小窗口，看见没有？咱把它往旁边一拧一拉，哎，这就打开了。这里面呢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见没？
只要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，油箱盖啊就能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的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这个玻璃升降器开关坏了。如果你去 4S 店，你猜他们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换，但是去了店里啊，动不动就要收我们几大百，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就比如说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被撞碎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换整个后视镜的总成，少说得有7、8百。你过来看，我们用手啊，顺着这个缝隙呢，轻轻的这样一抠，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啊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一个新的镜片，咱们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将这里对准后视镜的底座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听见嘎巴一声响，这就装好了。再比如说，你一开空调，车里就特别臭，空调制冷效果还不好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空调系统的杀菌消毒，少说得收你7、8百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打开副驾驶的手套箱，这上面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往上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手套箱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小盖板，这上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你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就可以取下这个小盖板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空调滤芯儿。车子臭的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它。还有啊，这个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了，你不要花1、2百去4S店换什么专用雨刮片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抬起雨刮臂，上面呢有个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我们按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拆掉旧的雨刮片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个10几块钱买一副新的，咱们呢再给它安装回去。你过来看，将这里呢顺着卡槽往下轻轻的一按，这样啊就安装好了。玻璃啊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啊，车子用久之后呢，你看这个缝隙特别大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钣金校尉，有的还会让你喷漆，少说得花4、5百，没必要。我们打开机舱盖，在机舱盖背面呢有2个黑色的橡胶墩儿，咱们顺时针啊给它拧紧了，这个也拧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关上看看效果，看缝隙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啊，发现这个车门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着急叫拖车啊，你拖一下，少说得收你7、8百。其实就这个车钥匙没电了，我们啊顺着这个缝隙这样轻轻的一抠，这个盖子呢就可以取下来。看里面啊有个纽扣电池，也把这个给取下来啊。然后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后盖也给它装回去。车门就可以打开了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我就想问一下，为什么把车停在路边还要再收取费用呢？加油的时候不是已经把养路费算在油价里面了吗？为什么已经交了养路费的车停在路边还要再收取费用呢？这不是关键啊，最关键的是，并不是什么路政公司，而是某某科技有限公司来收费。哎，我就想问一下，凭什么人民的资源你们拿去赚钱，而且收费还这么高？来，你过来看啊。看到这个黄色灯了没？它叫发动机故障灯。如果它要是亮了，你去修理厂，你猜他们敢坑你多少钱？像这种情况啊，如果你去修理厂，他们会让你更换机油、更换火花塞，甚至清洗全车的油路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。我们在发动机舱里面啊找到蓄电池，加号是正极，这减号呢是负极。拿一个扳手啊，把负极这侧给拆下来。好。拆下来以后呢，我们等待10秒钟啊，再给它安装回去啊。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，给它装回去。接下来把负极这侧给它打紧啊，一定要给它打紧了。好，负极这侧已经打紧了，接下来我们就上车启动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我们踩刹车，挂 P 档，3、2、1，打火，灭！哇，真的灭了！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看到这个小拨片了吗？把它给拨下来，这样晚上开车的时候啊，后方灯光就再也不会刺眼了。看到这个板了吗？这里啊也有个小机关，把它这样一撅，就能遮挡侧面的阳光。看到这个安全带了吗？这里啊也有个小机关，你这样一捏就能调整安全带的高低。还有，你看方向盘下面是不是有个小扳手？对，就是那个，你给它扳下去，这样就能根据你的身高来调节方向盘的高低。还有啊，要是这个档位怎么都挂不动，
你揪开防尘罩，这里面呢那个黄色的啊也是一个小机关，你拿一把钥匙啊对准了，往下这样轻轻的一插，你不用踩刹车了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最后啊，如果我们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啊？其实车上有一个隐藏的逃生机关，你看，摁住这个小按钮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。然后呢，咱们爬进后备箱，手机给我来。其实，在后备箱的门板上呢，有一个小机关，看，就是它。我们抠开这个小盖子，里面呢有一个白色小拨片，看见没？往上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啊？是不是特别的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别说话，听。你听见什么了？是不是听见这个雨刮器啊，在工作的时候滋啦滋啦的响？如果你去修理厂啊，他们会让你更换雨刮片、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能把这个问题给解决。首先啊，把这个雨刮片给它拆下来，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。来，你看啊，我们抬起雨刮臂，这里有一个黑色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摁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取下来。此时啊，重点来了，我们慢慢的把雨刮臂呢放到风挡玻璃上，你会发现啊，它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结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。这一侧呢贴合的就明显没有问题，而这一侧呢，你看就翘起来了，这就是雨刮器刮不干净玻璃有异响的原因。其实处理啊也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要拿一个螺丝刀子，给它这样插进去，别一别就可以了。现在啊，雨刮片也装完了，雨刮臂呢也处理完了，我就上车试一试，看看它还响不响。老铁们，如果当时不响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现在咱们就试试它还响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异响一下就消失了？特别简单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的知识。我靠！如果不想让你的爱车变成水泡车的话，车上这几个排水孔一定要定期清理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，一般呢在这个车门的下面，看见没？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里面的积水排不出来，就会烧坏玻璃升降器、喇叭等电子元件。第二，天窗排水孔，如果水一旦进入到内饰啊，就会发霉发臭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如果不及时疏通清理的话啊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后备箱排水孔啊，一般都在这个备胎工具的下面，咱们拿这个轮胎扳手往下一捅，水就会顺着从这流下去。最后，前机舱排水孔，它呢也是空调的进风口，你看就在这儿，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空调吹出来的风啊特别的臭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，看好了啊。看到没有？新车买回来之后啊，这几个功能一定要记得设置，不然啊你就亏大了。尤其是最后一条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第一，给车子通电。我们在这个车门上啊找到锁车键，长按5秒钟。当听到滴的一声响，车门自动落锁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啊，只要我们的车速超过20公里每小时，车门呢就会自动落锁。第二，把后视镜开关对准 R， 再挂入倒档，把后视镜调整到刚好能看到后轮轮胎的位置。以后啊，只要你一挂入倒档，后视镜就会自动下翻，防止轮胎刮蹭。第三，扳动玻璃升降开关5秒钟，这样啊，一键升窗和防夹手功能呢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升降车窗呢，只需要用手啊按一下就行，而且啊，当它检测到有障碍物的时候，还会自动下降，防止夹手。最后这个功能啊，经常一个人开车的女孩子啊，一定要注意了。来，你看，咱们同时摁一下锁车键和解锁键啊，保持5秒钟不松。这样呢，只开启左前门的功能啊，就设置完成了。以后只要咱们摁一下解锁键，就只有左前门呢是能够打开的，其他3个车门啊是打不开的。你看，这样啊就再也不用担心坏人从后门爬进车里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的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有经验的老司机把这个机油盖一拧开，就能知道这台车出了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今天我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如果吸力特别大，一般是你的废气阀坏了。废气阀坏了，一般你的车子还有点烧机油，你把废气阀一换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拧开机油盖，观察一下机油盖的背面是否有大量黑色的油泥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你这台车之前加过假机油。如果买二手车，一定要第一时间检查这里，否则的话，买回去发动机分分钟就要大修。第三，如果你的车子动力不足，油耗还高，你拧开机油盖，闻一下，如果有很浓的汽油味，说明你的车子啊高压油泵坏了，换一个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机油盖背面啊有乳白色的液体，说明你的机油进水了，一般是机油散热器坏了，换一个就 OK 了。第五，打着火之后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如果感觉压力特别大，一直往外喷机油，说明你的车啊气缸磨损严重，拉缸了，
如果买二手车，这种车打死也不要买。第六，打着火之后一直有吹口哨的声音，你拧开机油盖，声音又立马消失了，一般是曲轴强制通阀坏了，换一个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七，不知道自己的车加什么样的机油好，别听那些修理工瞎忽悠，他们只会给你推荐利润最高的。你拧开机油盖，在这个机油盖的背面有最适合你车的机油标号，按照这个买准没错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怕你记不住，给你列了个表，点赞收藏，防止以后修车被坑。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打方向，好。有经验的老司机把手这样往方向盘一放，就能知道这台车有什么毛病。我修了这么多年的车，今天花1分钟时间把我的经验都告诉你。第一，打着火之后，这个方向盘特别抖，震得手都发麻。记住了，不是你的发动机坏了，是你发动机上面的机脚胶坏了，你花80块钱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行驶过程中一踩刹车踏板，方向盘像筛糠一样抖动，松开踏板，抖动消失。你只需要把2个前轮的刹车盘花100块钱打磨一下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三，你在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方向盘总是歪在一边，你看就像这样，不用着急花几百块钱做什么4轮定位啊，你只需要把左边的轮胎换到右边去，把右边的轮胎换到左边来，不花1分钱，问题就能立马解决。第四，打方向的时候感觉方向盘啊忽轻忽重，不用着急花几千块钱换什么方向机，你只要花60块钱把方向盘下面这个万向节给它换掉就 OK 啦。第五，你打方向的时候啊，听见嘎吱嘎吱的响声，不是别的毛病啊，你只要花10几块钱把减震器上这个平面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啦。第六，你跑高速的时候方向盘特别抖，速度越快抖动越大，不用着急修底盘，你只要花15块钱给2个前轮做个动平衡，问题可以直接解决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来，你来听，听到了吧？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通过异响来判断发动机故障。发动机敲缸异响，发动机皮带异响，机油泵异响，3通4尾阀异响，活塞销断裂异响，平衡轴异响，电子节温器异响，发动机轴瓦异响，发动机气门异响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别说话，看拖车绳你要这么系啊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其实正确系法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呢把拖车绳啊给对折，穿过拖车钩，这长的一侧呢是主绳，短的一侧啊是副绳，从上面这个绳圈掏出主绳，把副绳呢绕主绳一周，对折一下，然后穿过上面这个绳圈啊。此时咱们收紧主绳，这个方法叫做气死牛，因为10头牛都拽不开它。那想要解开它呢，也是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握住这根副绳，轻轻的一拽就可以解开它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快来看，看到这个黄色灯没有？如果它亮了，赶紧停车先保命。这个故障灯啊叫发动机故障灯，如果你去修理厂维修啊，少说得收你3000块。今天我告诉你一个方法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很多人说啊，他们更换过火花塞、点火线圈，清洗过节气门，甚至啊还清洗了全车油路，钱是花了不少，但是问题啊没得到解决。其实啊是他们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氧传感器。咱们顺着氧传感器的这根线啊往上捋，拔掉插头，拿一把扳手把这个氧传感器啊给它拧松，接下来把它取出来，好，然后清洗它。咱们去厨房啊找上这么一瓶洁厕灵，把它倒进杯子里，把氧传感器泡进去，给它浸泡5分钟。接下来咱把氧传感器拿出来，拿一张纸擦一擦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多积碳。现在啊，氧传感器已经清洗好了，咱们给它安装回去。插回插头。好，现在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故障灯会不会熄灭啊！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故障灯能够顺利熄灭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，希望不要被打脸。踩刹车，挂 P 档，打火，灭，看见没？
故障灯已经熄灭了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系列切知识。看见没？偷油的。哎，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大白天在这偷油呢，是吧？谁偷油了？这是我自己的车，你看车钥匙还在这儿呢。刚才我去前面那个加油站加油，结果油箱盖打不开了。我寻思说拿把螺丝刀先把它撬开，先把油给加上啊。打不开你也不能撬啊！你这样不但会刮花车漆，油箱锁还被你撬坏，你去修理厂不又得花钱吗？来，我告你一招。打开后备箱啊，在油箱盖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拧开这个小盖子，一拉，哎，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棕色拉绳，你看，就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。哎，这油箱盖还真打开了。这车我都开了5年了，这功能我还头一次听说呢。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都告诉你。就比如说你的车子挂不进档了，你看这里呢有个防尘罩，咱们呢这样给它拽开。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把一把钥匙呀对准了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看不用踩刹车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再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用久之后呢，卡顿死机特别难用。其实呢，我们只需要摁住 menu 和电源键，同时摁住哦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怎么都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慌啊，咱们蹲下来。在这个左前门把手下方呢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，插进去，往上这样一翘，哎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这样一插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还有啊，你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这个时候呢，千万别慌，你在后排座椅的这个靠背上找到这个小机关，看见没？用手这样一按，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过来。其实在这个后备箱门板上呢，都有一个应急小机关的，你看就是这个，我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旁边轻轻一拨，哎，你要是没有车钥匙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啊，这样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系列切知识。自动挡车下长坡到底应该怎么走？我要是不说，你肯定不知道。如果你把档位一直挂在 D 档，就算你不踩油门，车速也会越来越快。这个时候呢，你会下意识的踩刹车。但如果下长坡时啊，一直频繁踩刹车，就会导致刹车盘过热，甚至会刹车失灵，非常危险。今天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下自动挡车下长坡的正确操作方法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给它收藏。其实啊，咱们只需要把档位呢这样挂入到 D 档，然后往右一推，变成 M 档的手动模式。这样在下长坡的时候呢，咱们就不用一直踩着刹车了，就可以防止刹车盘过热，避免刹车失灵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系列切知识。咱们车上的这个按键啊，千万别乱按，否则非常危险。来，你过来看。我所说的按键呢，就是内循环和外循环。这个按键要用好了，开车不但更省油，关键时刻还能救你一命。今天啊，我来告诉大家，第一，夏天的时候开空调，打开 AC， 打开内循环，这样啊，车外的热气进不来，车内的冷气出不去，制冷效果1级棒。第二，冬天的时候开空调，关闭 AC， 打开外循环，这样啊，不但更省油，而且玻璃上还不容易结霜。第三，堵车的时候开空调，打开 AC， 打开内循环，这样啊，车外的尾气就进入不到车里了。第四，下雨天的时候开空调，打开 AC， 打开外循环，同时呢，打开这个扇形的吹玻璃，这样啊，玻璃上就再也不会起雾了。第五，如果车外的灰尘特别大的话，一定要打开内循环，防止灰尘进入到车里边。第六，夏天车子暴晒，上车之后一定要打开外循环，这样啊，可以把车内的甲醛等有害气体快速的排出。哦吼！高速斗动平衡，低速斗查轮胎，刹车斗刹车盘，起步斗离合器，热车斗节气门，冷车斗火花塞，加速斗查半轴，上坡斗查涡轮，下坡斗查钢板，烂路斗减震器，平路斗下摆臂。你是什么斗？哦吼！来，你来看，兄弟们，你知道这个叫什么吗？它叫碳罐电磁阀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，自己的车子开着开着越来越费油，而且啊，总有一股奇怪的汽油味儿。其实啊，就是它坏了。那有的兄弟又说了，那我把车开到修理厂不就完事儿了吗？这年头你去修理厂没个千八百个 W 能出得来吗？你傻不傻？今天我告诉你个方法，自己动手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来，注意学，你看
它安装在两端的架子上，咱不需要任何工具，拿手就能把它拆下来。只要这样插进去，轻轻的一拨，看就出来了。然后拔掉两端的这个管子，先拔掉这边，好，这边也给它拔掉，好，最后拔掉插头。OK， 这个碳罐电磁阀呢，一端连接着油箱，一端连接着发动机。正常来说啊，它是不通的。如果是长通的话，发动机呢就会源源不断的从油箱中吸附燃油蒸汽，所以你的车子啊油耗才会越来越高。咱们现在检查一下，看看它是不是长通的啊，吹一下。听见没？它是长通的。既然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等我一下，兄弟们，回来了，兄弟们。这个呀是我从附近的汽配城刚买回来的新的，咱们呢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只要用手，不需要任何工具啊。你看，只要这里对准这个管子，拧一下，好，这边这个也给装回去。OK， 最后插回插头，再把它安装在两边的架子上，卡住它。好了，大功告成了。汽车油耗高、有汽油味的问题啊，就能得到解决。怎么样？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领先一切知识。